经过哈比飞参加屏东县政府的辅导，可可啊配六对客家中新发展的声音，同时也向的伊都后生人归到家乡来种。伊都在本韩国当年看到屏东可可啊被发展，屏东县政府就伫虐待农业不浪费，设立客家可可啊馆，也伫度有卖可可啊相关的产品，参加出产同制作过程的小结，因为伊六对也个新发展的商品来。上网听麦，采用火凤田是设计客家可可啊馆，底部陈列的各种的烤茄粒、可可啊蜂蜜茶、可可啊杏仁果也都，也着商品所代表的，唔单止是农民种出的成果，还过是绿地经济形态改变的见证。除了槟榔哦，紫外矮等更加可可，全部个生出来，可是平顶世界哦各地啊发展啊，加有名声诶。根据屏东县农业处统计，业保费开幕第三日，业员的人数率已经突破14万人次。据说客家可可啊馆的设立，如何利用一个国土普讲的机会，包括当民众认识屏东可可啊产业的发展情况。来人都可以了解屏东巧克力的市场，啊，种植的方式，啊，经营的方式。哦，就让全台都可以知道屏东有巧克力，不用再吃国外进口的。历经29年的屏东业博会，除了各种特色农产展示以外，还会举办 Hello Kitty 常见房的发通，并推出 Hello Kitty 台年夏天农特产品，并业博会的热潮持续加温。客家新闻陈文廉屏东报道。